在评论区里面，我看到有同学说让老师教一首《你永远不懂我》这首歌。那么这首歌的话呢，我们要演唱好听的话呢，大家要注意一下它的一个尾音部分啊，还有就是它的发声位置啊。我们很多同学发声位置就是说啊，这个唱的声音越大越好，其实不是这样子的啊。我们唱歌不是说声音越大越好。好，这样的吧，大家可以跟着我一起来听一听，然后注意看这个标记。永远你不懂我的难过，我知道你不再属于我。有些人终会被缘相遇，有些人终是会被别离。谁是谁生命中的过客，错过了永远不再回来。如果你不能陪我到最后，请不要走进我的生活。我知道我爱得太糊涂，很当初没有把你看清楚。你就是一个魔鬼中的诱惑，让我受尽痛苦和折磨。我知道给不了你的生活，只好面对现实的残酷，默默为你祝福，祝福你幸福。从此我孤独一人去漂泊。好，如果说觉得好听的同学打出好听两个字啊，然后喜欢的话呢打出喜欢，那帮我一起点个赞啊，对着你们的手机屏幕点个赞。同时呢，如果说喜欢老师的这个演唱，大家也可以点击我的头像去看看我别的歌曲，看好不好听，好不好，帮我一起转发出去啊，双击点赞，谢谢大家。